原标题，这伙人好厉害，皇帝太后对他们都言听计从，最终葬送了大汉王朝。公元159年，正是东汉桓帝统治时期，这一年发生了一个大事件，宦官丹超带着四人协助桓帝刘志，一举剪除了飞扬跋扈的大将军梁冀，从外戚手中夺回了朝廷大权。于是丹超几人因为大功受封为万户侯，史称武侯，